您这边的菜已经烫急，请慢用。谢谢。老四啊，光这么吃吃喝喝的，也不搞个仪式啊？我们老夫老妻的，不搞那些花里胡哨的。哎呀，你这么做太亏待弟妹了吧？要不这样吧，咱们这个在座呢，是我年纪最大，我就斗胆代表大家伙祝福二位新人啊。老四，弟妹，当年你们劳燕分飞，如今破镜重圆，哎呀，这劳燕分飞可不容易啊！哎，我就祝福你们白头偕老，祝你们全家幸福美满啊！来，谢谢龙哥啊，谢谢。哎呀，只是可惜啊，晋阳的哥哥过世了，否则啊，那才叫十全十美的啊。哎，对了，弟妹啊，我那大侄子是怎么过世的？因公殉职。怎么个因公殉职啊？我也很想知道。老四啊，你应该知道吧？这说不定当时你还到过现场吧？老四啊，你看你是不想说，还是不知道啊？龙叔啊，在这么一个场合说这些，不合适吧？祝福新人，追思故人，那有什么不合适的？我儿子是被害死的。是吗？那坏人抓住没有啊？还没有。怎么能让坏人逍遥法外呢？真是太遗憾了。弟妹啊，你是做母亲的，一定是心如刀绞吧？我是心如刀绞，不过我坚信，法网恢恢，疏而不漏，恶人迟早是要遭报应的。玉兰，今天什么日子啊？对不起。记住，今晚在你眼里只有我一个，不能有别人。明白了。哎，弟妹，我记得咱们还有过一面之交啊。对不起，我不认识你。怎么会不认识啊？30年前就在边境，我跟老四因为点小事擦枪走火，有个女警察开了一枪，正好打在我腿上。我记性不好，可我这条腿记性好啊，每逢阴雨天就又酸又胀啊。他时刻提醒我，我跟我家老四那可是生死之交啊。怎么会呢？哎，那个女警察呢，老四？她已经不在人世了。死了？你明知故问。哦，我大概明白了。不过换个角度来说呢，这也是件好事啊。你看，她要是不死啊，你爸就没法娶你妈了，那这个世界上也就不会有你了。什么破杯子呀！差点划着我手。哎呀，确实，你找这个饭店确实不怎么着啊，连杯子都会割手。我去趟卫生间。龙叔，是你诚心添堵啊，还是今天你出门没吃药？哦，对了，我是忘了吃药了，要在车上，我去拿。我给你拿去。哎，不要，算了。得过中风的人啊，说话不清不楚的，坐在这里招人烦啊。我去拿吧。老四，没事吧？胃里不舒服。这可怎么办呢？可千万别把婚礼办成了丧礼啊！放心，我扛得住。你扛得住，我扛不住。你说什么？
我清楚，死的是金阳，活的是陆海。药我拿来了，水。服务员，要的水呢？服务员。哎呀，这个饭店可真不怎么着啊，服务不好，饭菜的味道也一般。服务员啊，要不然你到厨房去一趟，弄2个拿手好菜给大家伙尝一尝。龙叔啊，今天我也是客人吧？别在我面前摆谱，你不就是个厨子吗？哎，打人不打脸，别得寸进尺啊！哥，龙叔叫你下厨，你就去。美媛啊，大丈夫能伸能屈，你还不如个女人。问题是这菜上来了，您敢吃吗？他还敢在菜上下毒？有什么不敢吃的？下毒的事儿我从来不干。行了，就算你不下毒，在菜上吐口吐沫，也够恶心的了。你爸怎么还不回来呢？还真是啊，去这么长时间了，不会出什么事儿吧？啊，没事，您放心吧。我去看看。哎，我去吧。大文啊，你是医生，得过去瞧瞧。好。老陆，老陆，怎么了这是？啊，醒醒！老陆，哎，起来！别动了，别动了，快打120。老陆。老陆，怎么回事？哎呀，都怪我好端端的办什么酒席呀！老四，这弟妹啊，不要太着急了啊。确认老师，慢点，好。这块离我的医院最近，我跟车走了。忙你了啊，没事。啊，走吧，咱们开车奔过去。阿姨，我跟你们一块儿过去。不用，啊，求您了，我和我哥都很担心。我说不用就不用。怎么又来了辆救护车？到底怎么回事啊？先别着急，我下去问问。哎，护士，你好，问一下，你们是来接病人的？没错，听说是一个老刘患者。啊，对对对，那人是我爸。您是金先生？啊，是我。我爸刚才已经被另一辆救护车给救走了。怎么可能？怎么不可能啊？这我们亲眼看见的。我们都是按规定时间内赶到的，而且也不可能重复派车的。你们是999的还是120的120啊。出事了。啊，好，谢谢啊。来，走吧，赶紧追去。人呐，太难伺候。他要不是金阳的妈，我都连笑脸都懒得给他。什么声音？好像有动静。你怎么在我车里？你不说你专业的吗？啊，怎么又失手了？你还能干点什么？你还能干点什么？说怎么回事？魏总啊，不是我不专业，
是那家伙，他太专业了。他遇到刘真了。对，就那孙子，他把我腿都踩折了，疼死我了。他让我给你带句话，快说。你好，护士，刚才有没有送过来一个急诊的病人？没有，是一个脑瘤患者。确实没有。那张医生呢？张道文医生你认识吗？张医生他昨天已经辞职了。辞职了？为什么？我们家老陆明明是被救护车接来，说是送到你们这家医院，怎么说没就没了呢？可是今晚确实没有救护车送人过来呀。怎么可能？喂，珊珊，我爸不见了。金阳，有个不好的消息，我爸是不是出事了？你快说呀！你快说，老陆怎么样？阿姨，您还是让金阳接电话吧。我是他妈，有什么事不能让我知道？你快说。陆叔叔被人绑架了，那人留下话，他说什么？原话是暂时借老陆一用，敢报警的话就等着收尸吧。喂，怎么说的呀他？啊妈，哎妈，哎呀，快护士，妈，怎么了你？